章，咱要对第1节看到第10节。安息日暗，7日的头1日，天曝光，月大拉的玛利亚，甲别的玛利亚来要看迄个梦，忽然地大震动，因为主的天使对天落来，摇开迄块石，来坐伫顶面，伊的面貌亲像闪烁，衫白亲像雪第4节。固守的人因为惊，就摇摇喘，变亲像死。天使应遮的妇人人讲：恁毋免惊，因为我知恁咧找顶是日个耶稣，伊无伫遮，因为伊已经告我，照伊所讲的，恁来看主所到的所在。第7节。也着紧紧去甲伊的学生讲，伊对相中告我，也要大声领去加利利。伫遐，恁要看见伊，我已经甲恁讲啦。因紧紧离开墓，也惊，也大欢喜，走去报伊的学生。忽然，耶稣拄着因讲平安。因进前互伊的骹拜伊，耶稣就甲恁讲，毋免惊，去报我的兄弟，甲因去加利利，伫遐要看见我。咱圣经看到遮。所以这时阵普世正教会拢伫这个所在咧庆祝主的国我。伫全世界咧庆祝这一个时阵，我想迄个请安是最要紧的。耶稣伫圣经内底的请安就是用平安。伫教会内底，咱真关心，总是伫咱的生活的处境内底，台湾话咱拄着的时阵，一般人就是讲食饱未？你好，后早。我早起学一个无共款文化。印尼的后早，印尼的平安，印尼的你好，毋知要安怎讲，大家知无？阿爸甲爸。咱今仔有一个印尼的姊妹伫咧中间吼，咱大家来讲一句阿爸甲爸。阿爸甲爸。甲咱是咱的 Raya 吼，大伯，我想即款的文化，遮尔多元的文化，是咧表明上帝创造的奥妙。所以各我毋是干那咱即个族群，毋是干那咱伫台湾伫口边，是普世大家拢咧欢迎即个节日。当年咱拢过过节，今年过节大家毋知过了好。
好毋好？好，好是真要紧，拢是安怎好？这个更加要紧。咱的信用是比做一个口号，是比做一个意识形态。你毋免想就是好，真正好啊，假好。咱的过活节，信受真正经验，迄个过活内底，耶稣所带来迄个过活平安，这个是咱过过活节。咱逐年过过活节真要紧，咱来去思考。今年的过活节，全世界敢若无啥平安。昨大家拢有看新闻，拢咧报啥代志？过去咱真少咧看到讲，竟然是咧看到北韩金正恩咧阅兵。为虾米？差不多全世界大家拢咧看北韩这个真实国家，这个过去真无出名的国家，因为美国的军队、美国的舰队已经到伫北韩海边附近。北韩伫迄个所在，历史领导是讲，大家试看卖，当发表内底有一位因要紧的领袖讲吼，北韩迄个美国甲阮拍，阮绝对是喙齿赔喙齿，特别要用核子的武器来回应即个美国核子的武器。美国无讲要用核子武器，拢是北韩伊就安尼讲起。所以全世界大家拢咧看这个所在，因为迄个核子的战争是安怎？叫做不可逆、毁灭性，袂当去恢复，袂当去倒转来。迄个核子战争，人一旦发动的时阵，炸弹若炸去了，这个世界叫炸弹炸着所在，可能在几若百年、几若千年。才会当恢复原来，等于是毁灭性，袂当恢复即款意思。所以全世界大家咧看，即个战争真可能是毁灭性战争，袂当去修复即个世界，就当安尼受毁灭。再去新闻听讲，即个飞弹发射无成功，即个是南韩的政府咧讲。到底会安怎？唔知影。但是这个世界的阴影，将战争的阴影伫咧。遮尔大的代志以外，其实伫咱家己的生活内底，咱嘛拢会经验。什么是毁灭性？什么是袂当倒转来？中文叫做不可逆，袂当倒转来，不可逆。喙齿，大人的喙齿吼，若长去会当搁发炎。这叫做不可逆啊！不过安怎？上帝创造足奇妙，伫咱人的身躯内底有一款物件是无法度去倒转来，无法度修复的，总是安怎？把真侪器官会当安怎？喙齿若交着破空，会倒转来，会当修复。这个叫做可逆性，会当倒转来。所以伫咱家己的生活内底，咱拢咧经验。会当倒转来，甲袂当倒转来，咱真惊迄个袂当倒转来物件。哦，较早一首歌，毋知大家记袂？太阳下山，明朝依旧爬上来。哦，可能惊什么物件？一去不回来。我的青春小鸟，一去不回来。青春若流袂了，就袂倒转来，对袂？可能即摆。医学发达，会当甲你美容，会当甲你注射等等等等，总是迄个青春，迄个少年人的快乐，迄个少年人的动力，迄个少年的时阵，迄款的生活生命的形象，我都倒转来。迄个时阵你敢冒险，迄个时阵你啥物拢毋惊，拢是即嘛吼，拢小可会惊。咱的生命就是遮尔奇妙。透过这个袂当倒转来，甲会当倒转来物件，要甲咱讲清代志。生命的愿望是真要紧。当你若失去愿望，你若绝望的时阵，迄个袂当倒转来的时阵，迄个对咱来讲是一个伤害，是一个惊吓。总是咱破病，咱拄到代志无好，袂要紧，有愿望会当倒转来。
即个咱的生命就带来喜乐，带来快乐。个我甲即个可逆性非常了解有关系。咱的个我就是有带来愿望，毋是干咱肉体的个我，更较要紧。迄个关系，迄个阿当所犯着罪，甲上帝关系断绝，迄个会当去得到修复。咱的生命会当甲上帝结连，这个是上要紧。有当时咱真看重肉体。最近我嘛有感受，有只困，忽然间有代无志，佫停起来。我说2、3年前，后壁干嘛才去断着？伊差不多半年10个月，迄个时阵嘛会烦恼讲，即个啦无法度倒转来，不可逆的时阵要安怎？哎，感谢主，好些。最近无代无志，就佫开始发生。到底好袂好？因为迄摆经验，带着愿望，慢慢来修理整理。可是伫咱周围有真侪兄弟姊妹，咱嘛发现。年纪到一个坎站，病痛了，有当时迄个气、迄个力、精气神就拢无。当甲咱几个长辈伫遐坐咧开讲，坐咧大竹骹开讲，5年前，安尼虽然是60几岁，虽然是70岁，总是安怎？身体健康，精神饱足，总是5年后，可能1场的病痛，2场的病痛。迄个精气神就拢啦，要恢复下袂唔知影，会烦恼的，都是感谢主，因为有信仰，有信仰。咱知影，虽然即个肉体病痛，甚至死亡，迄是一个一直在行路，总是迄个最后会去倒转来。咱的个我，毋是干那灵性的个我，咱的个我照圣经英文。是肉体个我，耶稣过来也是肉体个我，所以个我这样子，甲咱的生命经验，对生命经验内底去体验到个我是互咱的生命愿望，互咱的生命有规律，互咱的生命有动力、方向，无底交相伴。今仔日咱头一段经在是马太福音书内底咧描写耶稣的个我的代志。每一本福音书咧描写，大部分拢共款，总是有一寡无共款的所在。马太福音书内底咧描写，因为伊的对象是犹太的基督徒，犹太人的基督徒这个群体，所以伊咧写的时阵有针对迄个文化去提出一寡提示。犹太人甲希腊人无啥共款，犹太人真看重神迹。犹太人注重理性，迄个希腊人注重理性。所以圣经虽然是用希腊文写，总是伊的群众有当时是带一寡犹太人咧描写的时阵，犹太人拢相信神迹，神迹扮演要紧的角色。所以马太福音书内底咧描写耶稣的个我时，迄个神迹气味真重。内心拄着个我，看着个我，经验着个我，四不同元素拢写共款，拢是女性，拢是妇女。安尼，就是咱若倒对迄个时代吼，妇女讲话有人听无？妇女讲话无人听啦。所以迄个主才叫即个玛利亚啦，你要去甲学生讲，去甲门徒讲，这门徒查甫人吼，佫是耶稣的头叫师啊，因讲出来才有气力。但是马太福音书内底咧描写，即个博大力的玛利亚，甲即个约瑟的老母玛利亚，即两个玛利亚，咱若对27章开始看，耶稣断开的时阵，即两个人伫遐，耶稣断开，顶日是对家，断开的时阵，即两个妇女伫遐。过来喏，耶稣向大利蒙尼，约瑟就是叫约瑟的，耶稣先死，去大利蒙尼。来了，就他看见，这两个妇女伫遐。然后28章，耶稣搁来早起，这两个妇女去望已经空，拄着一个使者来讲，耶稣已经搁我伊文章，你来看，
埋葬的所在。所以这两个俘虏对耶稣的灯开，耶稣的埋葬，耶稣的告我，这两个俘虏拢对头到尾拢伫遐。特别伫约翰福音书内底，包括强调是发大粒的玛利亚，真清楚。发大粒的玛利亚是啥物人？伫路加福音书内底有描写，这个妇人人，伊本来有7个贵妇心，耶稣有甲伊医。所以，这个发大粒的玛利亚，伊经验着耶稣的医治。伊嘛听见耶稣的话，因为耶稣咧讲，伊要停止这个世界时，听啊真侪人讲，这个妇女的群体来听，因带着信心，但是耶稣受定是，耶稣受定，耶稣受埋葬。上面相信耶稣有迄个医治的观念，上面相信耶稣是上帝囝，是基督比赛啊，总是面对迄个事实的时阵，伊有关是安怎？心内有最惊，所以描写讲啊，因惊，佮欢喜，上面惊也欢喜。马太福音书内底，各另外描写是其他福音书无写的。要强调，这是一个确实的信者，是真正耶稣告我。咱来看27章上尾的所在，法利赛人，甲这经学师，这是头来甲彼得讲，这个耶稣吼，这个骗仔吼，这个骗子吼，伊有讲伊死后3日就告我，伊讲这个骗仔，这个骗子，所以吼，咱已经带着，咱来加强固守，派兵去甲迄个蒙昧封起来，兵伫遐顾，较袂讲伊的心思向偷摕去，啊，才讲伊告我，特别强调这个马太福音书，特别讲这个，就是讲有严加戒备，有特别去固守，避免互着人为甲这个心思移走。这是马太福音书。耶稣的告我是确实实。对这妇女，对发大粒的玛利亚，因对头到尾拢有看到、经验到。搁然后，这当局嘛有安怎意识到，行的希望甲做骹手，但是这个告我伫即款严严的戒律内底发生，所以告我是一个历史的事实。这是马太福音书顶甲咱讲。因为姊妹，你有相信过哦？可能咱教会成长，听起耶稣告我，逐日咧庆祝告我节，唔影，咱耶稣都有告我，但是敢真正有告我？咱也认真去问这个问题，去想这个问题，你有相信耶稣告我？耶稣告我是一件代志，你甲耶稣告我有啥物款的关系？耶稣告我对你的生命。对你的信仰有啥物款的影响？有啥物款的关系？这个比耶稣告我这个事件更加要紧。有当时咱听知相信，嘴讲相信，毋过咱想讲啊，死狗才怕死，死狗才怕死。然后伫这段经文内底描写，这玛利亚。圣经内底有做者玛利亚，耶稣的老母嘛叫做玛利亚，啊，这个几个玛利亚吼，啊，佮隔代年的玛利亚，甲耶稣这个用头毛甲伊世间吼，这玛利亚咯，看到讲话耶稣咯，惊，因内心主者这个天使甲伊讲的时阵，因足惊，佮惊佮欢喜，然后就要去甲伊先讲，伫路的嘛，佮拄着讲话耶稣，耶稣显现甲伊讲话。叫伊去过来先讲，这个故事内底很注意。但是咱是迄妇女的时阵，在咱是毋是回应该共款？足欢喜，但是佫足惊吓，会乱去的。干那这输入这天使甲伊报信哦，这妇女安怎？我看是夸张哦，到底是真诶假？相信是真诶，毋过是安怎？是天使来讲，啊，这个天使是真正天使，还是安怎？还是魔鬼的使者，嘛毋知。
总是伫路个对外也所了，就是肯定。对伫惊吓，对伫心内可能真乱，上面足期待耶稣告我，上面这个时间真正有可能，因为已经看14代。对惊吓到平安，耶稣甲伊讲，愿恁平安。台语的圣经就讲平安这两个字。对惊吓，对真乱内底，耶稣讲平安，这真有意义。肯定甲遮妇女讲，我已经告我，耶稣已经告我。因为因为，伊受难主的时阵，咱有忧伤的气氛，咱有受气，耶稣受侮辱、受凌辱，咱有惊吓，咱有绝望。这个物件因为平安转世着，这个物件难受耶稣告我是行伫绝望、受气、悲伤、绝望。等等，这是行伫消极的，总是耶稣即句平安，甲这个拢转世着。这是咱生命系统，耶稣讲我，甲咱的生命有关系。咱的生命总是充满着侪的不如意、患病、忧伤、烦恼、操烦等等，这是负面的。总是因为告我会当转世。会当逆转，会当恢复倒转。圣经内底创世纪，人甲上帝关系，因为亚当无顺服，因为亚当选择食迄个果子，甲上帝关系断绝去。这个断绝，人毋是耶稣的告我，是无法度逆转。咱靠律法，靠做这个身体，甲咱讲，以色列人无法度倒转来甲上帝和好，总是耶稣的告我，互咱会当搁再修复，会当修复甲上帝关系。这是耶稣告我要紧。所以对圣经内底，咧讲死亡，上面是从这个死亡，总是迄个较要紧的死亡是关系断绝。告我是毋是当帮助咱关系搁再修复逆转？这个是告我者非常要紧。这个关系包括咱甲上帝关系。每一年咱咧过告我者，每一个礼拜咱拢咧过告我者是安怎？上帝搁留一个机会，互咱甲上帝真正恢复修复迄个关系。因为姊妹，这是何等的问题，会当逆转，会当。搁倒转来恢复迄个关系，这是大问题。拢是毋是叫咱甲上帝关系会修复，甲上帝关系会修复，显明伫人甲人关系会修复。搁或者，但是咱重新搁再一摆伫做项内底合一修复，毋是干到这个强体，甚至是族群内底，甚至是咱的生活处境内底，人甲人的关系。甚至我都想讲，活得真好，总是活得，大家人的关系，甲周围的关系无好势，迄个活得敢毋是一个咒诅，敢毋是一个死。所以，搁或者也咧提醒咱，修复迄个关系，互咱的生命会当个逆转，甲上帝、甲众人、甲即个万美。所以，搁或者。要紧就是这所在，请咱把每一摆的告或者，请咱把每一个主日，咱就是咧庆祝主的告我，咱就是带往望进入的圣殿，甲告我的主见面，对告我的主来得到开咱，互咱的生命经验上帝所应允的有我。
个上帝的疼痛，以及圣神的快乐，甲恁众人三个日的，你支持到永世的不尽。阿门。